村的会员就出面投诉说，当时哦，为了享受这封闭园区内有一个专属 VIP 的服务，在十多年前花了100万元买了这个会员的凭证，只是没想到他们现在想要订房间竟然没有优先权，让他们非常的生气。花了100万元加上说好的尊荣感到底在哪里？我觉得我们是冤大头。林小姐称自己是冤大头，因为花了100多万买度假村会员凭证，没想到却完全享受不到会员该有的尊荣感。本来是属于我们的空间，慢慢的被人家这样子侵入。拿着手上的会员凭证，林小姐越说越生气，因为当时花75万元入会费，40万保证金，每年还得缴年费，就是希望可以享受封闭园区内的会员专属服务。但没想到度假村的经营策略改变，开放不仅常常订不到房，还得和一群非会员抢园区设施使用。我花了100多万去买这些凭证，我觉得这是不合理的，因为我们没有任何的 VIP 的享受，不用缴这样子的一个年费，而且他们可以享受的权益比我们多。同样气不过的还有嘉义这名度假村会员，10年前同样花了上100万买这张白金会员卡，但怎么也没想到10年后 VIP 都不 VIP 了，会员权益都剥夺了，非常不公平。契约的内容它已经被绑死，这个部分的话，就契约的法理来讲是比较不可能。消防官解释，会员就算不满也只能接受，但对于这群花了100万会费的 VIP 来说，明明是会员但却怎么样都订不到房间，顺位还得排在旅行团和购物网的低价消费者后头，这群自嘲成了冤大头的消费者原以为是花钱当会员，没想到却买来不对等的对待。中天新闻台中嘉义综合报道。